大家好，我是爱原神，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给大家带来崩坏星穹铁道 2.0 版本的任务合集，支线树海鲑鱼密林360金表超 2.0 匹诺康林新增任务隐藏成就合集。 Nice。 好，那么接下来呢是这个树海鲑鱼秘境，来到这个指定位置的地方呢是在这个筑梦边境。来到筑梦边境左上角，大家看到家族建设局这个锚点。好，到了锚点，来朝着我们这个小区下方直接往前走。好，对完话看到小地图上方，过来找这个钟表小子对话。好，我们再回来和这个老爷爷对话。好，这边对完话，他有一个愤懑的齿轮。来，大家看到我们的小地图上方往前走，最远处角落里面这三个人，我们在这边汲取情绪，好，就可以拿到这个愤懑齿轮了。来，我们回来找这个老爷子。好，这边对完话之后呢，啊，我们直接按 V 键追踪，啊，就可以直接来到这个传送锚点了。啊，这样的话呢，快一点，我们传送过来。好，往前走。好，对话完之后呢，也是通过这种方式按一下 V 啊，大家来到白日梦酒店限时，然后酒店大堂的这个锚点。好。左前方过来和罗斯公母对话，来跟着他往前走。好，这边对完话，我们一起打开地图，来到下方贵宾休息区，笔直往前走。这样的话呢，就可以解锁我们这边这个区域的第二个房间了。来，上了楼梯右转左上来，大家看到我们左前方跟他对话，来就可以进到这个房间里面了。好，那么进来之后呢，先看到小地图右下角朝这个方向往前走，这个炉子调查一下。好，然后呢看到我们的小地图下方过来这个入梦池，大家调查一下啊。然后呢大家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左上角走过来沙发边上这个行李箱，好，我们把这三个东西调查一下，就可以跑过来和罗斯姑母对话了。好，对话完之后呢，来我们打开地图啊，大家来到筑梦边境啊，这个家族建设局的锚点。好，先看到我们的小地图上方，走过来跟他对话。好，进来之后呢，我们笔直往前走。好，坐电梯下来，我们把视角转到背后往前走。好，这边清完怪，好，清完怪看到小地图右下角朝这个通道往前走。好，对完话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右上角啊，这边的话呢是走往下的楼梯，一直往里面深入。往前跑的时候前方这个怪大家当心啊，最好是直接动手打他们，不然的话呢经过的时候很有可能被突然偷袭一下。好，这边接着往后走。好，接着往后面走过来对话。好，大家进了这个房间之后啊，如果一直选择不按起爆装置的话呢，就会被一枪崩掉，然后重新进这个房子。啊，接着往前走，没这个开关按一下，就可以过来了。好，然后呢，我们接着往前走，触摸一下这边的拼图。
摸完拼图之后呢，来，我们先看到这个小地图下方，往前走，左拐，这边有一个装置，我们过来摸一下。摸了装置之后呢，往前走，在我们左手边啊，这一个充能，我们给它充上。充上充能之后呢，接着笔直往前走，墙体上啊有一个这个黄色的胶纸，使用一下，往前走啊。然后呢，大家看到我们这个小地图左边走过来，前方这个怪啊还是最好清掉。好，那么清完怪之后啊，面前有两个选择，来，我们朝着小地图左边较远处这一个跑过来。先来这一处啊，找上来，拿到这边的这个碎片。好，拿完之后呢，接着往前走，这边有一个装置，来，我们使用一下。用了这个装置之后呢，来，我们先把视角转到背后啊，朝着小地图下方，我们先往回走。好，走回来啊，然后呢，我们前方较近处的这一个泡泡，我们用一下，这样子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先回来收到第一块这个碎片了。大家看到，好，那我们回来收到这块碎片之后呢，回头看到我们的小地图上方，下来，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左边，啊，往回走，再跑到我们刚刚装置这边，啊，回收一下我们的充能就好了。好，回收完充能，这一次呢就笔直往前走了，走上来。好，然后大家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左上角啊，朝着前方较远处的这一个泡泡走过来，我们在这边用一下，这样子呢就可以拿到我们的第三块碎片了。拿完碎片，我们原路返回，先看到小地图右上角，走下来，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左边，往右前方走，这边的怪躲一下，赶紧跑过来。好，回收一下我们的充能，上楼梯，下楼梯，前方这个泡泡用一下我们的能力，走回来，然后朝着我们小地图左边最远处的这一个黄色的泡泡用一下我们的能力。好，就回到我们这一层了，来，看到我们的小地图右边，往前走，完成这一个拼图。好，首先是左下角这个拼图拿起来放在右上角点一下就好了啊，然后呢是左上角这个拼图拿起来放在左上角啊，最后一个拼图放起来就 OK 了。好，我们跑过来和这个老爷子对话。好，对完话之后呢，面前这一堆书啊，我们过来调查一下。好，再回来跟他调查对话。好，看完剧情，好，对完话之后呢，我们点击追踪啊，来到禁闭舱段，大家可以选择这一个生命烘焙箱的锚点，传送过来之后呢，朝着我们的小地图左下角往前走，前方要上这个楼梯。一层楼梯上来之后呢，直接左转进到这个房间内，好，进到这个房间内送他最后一层，直接关闭这个维生装置。好，关闭第二个维生装置。好，再去对面关闭第三个维生装置。好，这边往前走近一些调查。好，我们到这边这个树海鲑鱼秘境就完成了。
的关注再走哦。